记者林美雪台北报道。国立台湾交响乐团国际音乐人才拔尖计划甄选优秀青年音乐家，补助其参与国际音乐比赛、大师班、音乐营等，以拓展演奏生涯，迈向国际舞台。2018-2019年国际音乐人才拔尖计划申请将至107年7月20日止，凡10岁以上、35岁以下，具中华民国国籍并愿以国家名义或代表台湾名义参加国际性音乐比赛者，都可报名。国台交过去曾办理音乐人才库培训计划，期间受培训员40名，接连于国际间或重要大赛首奖之佳绩，或受聘于欧洲职业乐团，如小提琴家曾宇谦。2015年俄国柴可夫斯基国际音乐比赛小提琴最高奖项林品任，2013年日本仙台国际音乐大赛冠军，2015年姚阿信国际小提琴大赛第三名，陈雨婷，2016英国曼纽因国际小提琴大赛第三名，张景婷，瑞士巴塞尔交响乐团第二首席，深圳交响乐团首席等。钢琴家沈梦生，2016第17届圣荷西国际钢琴大赛首奖。严俊杰，2008年获得美国爱荷华国际钢琴比赛第三奖。陈姿怡，2015年美国巴尔的摩第七届李斯特国际钢琴大赛第二名等表现最为出色，又鉴于音乐人才库培训计划成果丰硕，今年再起国际音乐人才拔尖计划，并扩大办理，征选对象分钢琴组、弦乐组、管乐组、击乐组、指挥组五大类别，透过初赛书面审查、复赛及决赛实地演出三阶段的甄选形式，每届培训时间以两年为原则，经甄选通过的受培训者可以国家名义或台湾名义获得补助参与国内外国际音乐比赛、国际音乐大师班及国际音乐营等活动。国台交也将为受培训者举办音乐会演出提供全方位机制的扶持平台，详洽国台交官网 www.ntso.gov.tw 或电洽国台交研究推广组 04-2339-1141 转160-164。国台交办理2008-2009年音乐人才库计划受培训员合影。国台交提供